小兰，快点起来。小吉，我早就已经起来了。你骗人，那你怎么都没有动？那是因为我一直在仔细聆听你开心高兴的声音啊。小兰，你知不知道海洋的样子呢？像天空，波动的样子像草原一样。像微风。微风？嗯。好柔又好软哦。真的耶，像你的手啊。小兰，海上有鸟哎。小吉，那些鸟叫做海鸟，妈妈曾经告诉过我。他们真幸运。为什么呢？因为他们有翅膀，可以到处飞翔，随风去找妈妈。小兰，不是那边，是这边啦，走这边才对。我猜妈妈在风的另一头。小兰，这个给你吃。不用了，我已经吃饱了，你留着吃吧。我还有，拿去吃啦。那位太太给了我们好多，还都热热的呢。那是什么？别害怕，是叶子，不是虫。好像你的手哦。是红色的吗？嗯，我最喜欢红色了。哦，哇，好漂亮的叶子哦！你怎么了？你没事吧？怎么样？只是跌了一跤。哎呦，你走路小心一点嘛。你看看，像不像我们两个？怎么样啊？拜托，你少疯了啦！我看呐，你干脆把晚餐分给他好了。啊，好主意。
小兰，是一条河哎，我们可以踩石头过河，可是石头之间的距离好远哦。水很深吗？嗯，如果不是很深的话，我可以光脚走过去。不太深，但是看起来好冷。是吗？有一点。假如我可以背你过去就好了。小吉，我也很希望你能够背我过去。水太深了，我好害怕哦。还有一段路。再五块石头就到了。有一只狗哎，小兰你等等。小吉你去哪里？小吉我好害怕哦。小吉快回来，我真的好害怕哦。再等一下我就带你过来。有一只小白狗，你喜欢狗狗的。小吉，你怎么可以丢下我不管？怎么可以这样嘛？我好害怕哦，小吉。对不起，小兰，我下次不敢了。你应该再等我一下的。水好深，而且我又看不见，你怎么可以自己就走开了呢？下次不准再丢下我了。小吉，小吉，你跑到哪里去了？怎么了，小吉？你在哪里？你在干什么？小吉，快点回答我。听到没有？那是什么声音？我好像听到了狗叫声哎。是小孩的声音。有没有人啊？有没有人？快来帮忙啊！有没有人？
怎么回事啊？是谁？谁在那里？吓我一跳！啊！先生，请救救我！我快要掉下去了。哎呦，这棵树还真健壮，什么都长得出来。哎，那份便当怎么会在那里啊？便当。这里好温暖哦，谢谢你。时候不早了，快点睡吧。真的很谢谢你，先生。一切都是天意，这都是菩萨的安排。好了，你也早点睡吧。你也该去睡喽。来，我给你找个温暖的窝，好不好啊？怎么了啊？你还不想睡啊？先生，那只小狗可能想要留在我弟弟小吉的身边。哦，这样啊。好吧，这里晚上可是很冷的哦。夜深了，你也快点睡吧。好。这里是哪里啊，小家伙？我昨天晚上睡得很好，谢谢你，小鸡。我好喜欢这个地方，鸟儿唱歌好好听哦。我还发现了一个蚂蚁窝，别担心，我没有杀死他们，我只是跟他们玩一玩而已。啊，对了，你肚子饿了吧？还是热的哦，你运气真好，快吃吧。我从厨房拿出来的，小鸡。先生，你不要担心我，我已经吃过了。你这个臭小子，没有你的份。你看看你，你太胖了。没规矩的小孩。你这样说很没有礼貌哦。
哎呦！啊！这是你的错，你要把这里整理干净。小吉，啊，嗯，哼，什么事？你应该先把自己的脚洗干净哦。对不起，你别担心，我会清干净的。小吉，别忘记你答应的事哦。嗯，要说是不是嗯。是先生。要叫师父而不是先生。啊，你叫师父啊？嗯。好有趣的名字哦，师父先生。小吉，不是这样的。哎呀，没关系，你去玩吧，他快叫哑了。嗯，微风。嗯、小吉。微风，嗯，哇！啊，嘿，我来吧，你去休息。嗯，没关系，我可以。什么没关系，都冬天了，除雪也下过了，你看看你的手，哎呀，都冻坏了。进去吧啊。嗯，可怜的孩子。好冷啊。Thank you.
你快点下来啊！微风，不要叫！呀呼！这孩子有副好嗓音。小兰，今天天空好美哦，你有听到鸟唱歌的声音吗？小杰啊，首歌好不好啊？唱歌？大声的唱，让山上所有的人都能听到。小兰她唱歌比我好听。妈妈，妈妈。엄마가섬그늘에굴따라가면아가는혼자울다남아집을보다가바다가되어주不着，再唱一首歌嘛。乖乖躺着别动，就会睡着喽。你陪我睡嘛，小兰。等我把这个做完。这里，小兰。哦，流血了。没关系，等等我帮你。小鸡，我一点都不痛。像一朵花瓣，花瓣，嗯，像去年夏天我给你别上的那朵。那朵你说很像冬夜里的火把，难怪你笑起来像一朵花一样。对呀，我是一朵花。小吉，你想睡了吗？我要睡在你腿上。那你先答应我，明天要乖乖的，不可以调皮捣蛋哦，知道吗？这里好无聊哦，大家每天都装佛，只有我跟微风会动而已。什么时候去找妈妈？什么时候去找妈妈？我想去找妈妈。就快了，就快可以去了。我们先等冬天过去，现在还太冷了，等春天来的时候我们就可以走了。小吉，你睡着了。我真的很想再看看你的脸，不过可能吗？小兰，今天有三位太太在祈求佛，师父说是求幸运还有财富，有两位老太太绕着石塔转，不知道他们在求什么，他们大概想上天堂吧，我猜佛一定觉得很烦。小兰，佛一直坐着不动，
是因为对这些请求觉得很烦了。如果是我，我想让佛像，对不对，小兰？你长大了，小吉，所以你知道佛要什么？啊，师傅。好了，你们两个，快过来，有没有打招呼啊？有。待会儿可不能调皮哦，知道吗？知道。知道，我们会很有礼貌的。怎么了？不是要去找师傅吗？小吉，想不想去捡果实？你最听话了。不公平，连坏孩子都有妈妈。啊？什么？谢谢你，太太。要记得喝水，别噎着了。好，我姐姐还在湖边等我。给我们一个饭团就让你走，给我们一个饭团就让你走。这真的不是饭团。不是吗？不是吗？别学我，别学我。我说你啊，笨蛋，不要学我。好了好了，哎，不要走。我说过这不是饭团。你是马铃薯。你这是要分给我姐姐吃的。嗯，你有姐姐？一定是乞丐。我不是。还给我，那是我的。还给你，还给我啦！接着，还给我。马铃薯。哦，小兰。我真希望给我马铃薯的那位太太是妈妈。你说那位胖太太啊？她才不胖，她长得很漂亮。哼，我知道了，她长得非常的漂亮。小吉，哎，你生气了？好无聊哦。小吉，哎，我们一起去后院捡果实吧。我要去睡觉。你真的要睡觉吗？你在生我的气啊？好吧，那我自己去咯。嗯，我可爱的弟弟是怎么了？嗯，我看不到，哎呦，好黑哦。看吧，我说过了吧。对，他是瞎子。再一次。好，真好玩，这次让我来。啊，是谁？住手！但是你看他的眼睛睁得好大哦。是睁眼瞎子，这次我来。看好了。他在叫他的乞丐弟弟，他在叫他的乞丐弟弟，他在叫他的乞丐弟弟，叫啊，叫啊，快点叫你的乞丐弟弟！不准你们欺负他，我会杀了你们！快停下来啊！把他狠狠地打一顿！臭小子，这是你自找的！住手！快点住手！不准打我弟弟！真无聊。小吉，快过来！哭什么？那是他自找的。你真的狠狠打了他哎！你还好吗？有没有受伤？我没事。对不起，都是姐姐的错。你流鼻血了？不是鼻血，是鼻涕。哈，他说谎，因为他看不见。他说谎是鼻血。
哇哇，流血了，我连外边也流出来了。妈妈，哥哥流血，他要死了，妈妈，妈妈，哥哥流血。哎呀，发生什么事了？怎么搞的？他们摔坏了。你怎么会这样呢？到底发生什么事了？是谁把你弄伤的？是那边的穷孩子。很抱歉，但是是他们先动手的。你在说什么？你把我孩子打成这样，却还在找借口。你们既然跟师父住在一块儿，就该注意自己的行为。年纪小小的孩子怎么会这么坏呀、啊？哎呦，宝贝，痛不痛啊？我看看。小吉，我的心肝宝贝，你受伤了，伤得还不轻啊。是谁欺负我的心肝宝贝啊？我要跟那个坏孩子谈谈。哎，另外一个，你给我过来，我有话要问你。小吉，小吉！哎呦，看看这是什么态度啊！一点都不尊重长辈，这是哪来的野孩子？哎，你还要为他说话吗？我说话你没听到啊？妈妈，他是瞎子。什么？他看不见。我说小琪，我猜你一定不会这一招哦，看着啊。哎呀，真无聊。好了，小麻烦，你今天是怎么了？让我猜猜看啊，你在想妈妈对不对？我都不记得她的脸，她都不会来梦里看我，可是她就会去看小兰。妈妈好坏。虽然你看不到他，但是我相信他一定存在你的心里面。才不，妈妈像风一样，她从来都不出现。像风？师父，佛看得到风吗？在佛的眼中，他当然能够看得到了。啊，那他怎么看呢？因为他的灵魂里有睁开的双眼。灵魂里面有眼睛？当然喽，每个人都有很多眼睛，小兰是身上的眼睛看不见，而你是心里的眼睛看不见。但是假如我们认真修行，就会一一的打开心眼，直到我们可以看到微风，甚至看穿天空。我也要打开我灵魂的双眼，我要看微风，我要看穿天空。既然这样，那你一定要努力修行才行哦。小吉，我问你，你想不想跟我一块去修行啊？我可以吗？但是你必须要离开小兰一段时间哦。为什么？因为路程非常艰辛，并不适合小兰呢。那是什么地方？哦，你看，就在那座山顶上。什么时候可以下山？春天的时候吧。
小吉，你回来了。哎，你怎么每次都知道是我？那是因为你身上有一股很香的味道，很像食物啊。你是说我闻起来像食物？对啊，让我每次都好想咬你一口。你很无聊，对不对？我才不会无聊。师父说他明天要去修行。你想跟师父一起去啊？他说去修行就能看到风。或许吧。那我就可以看到妈妈了。要不要我再说妈妈的事？好啊。我们家的院子里有一张小木头床，我们都坐在上面吃东西，对不对？对啊，吃马铃薯跟玉米，我们看着天空，数着天上的星星，听妈妈说故事。对，关于太阳跟月亮的故事，还有老虎跟狮子的故事。没错，然后我们就睡着了，躺在妈妈的腿上睡着了。小兰，告诉我丝带的事。好啊，那天是我的生日，妈妈跟我洗了澡，然后她帮我梳了一个美丽的辫子。然后呢？小吉，啊，这条丝带还是很漂亮，对吧？我记得上面还有一点亮晶晶的。哦，是啊，现在还有哎。晚课已经结束了，我该去厨房工作喽。你在这里乖乖的，别乱跑。小兰。是姐姐欺骗了你，我们再也看不到妈妈了，我们只能在梦里看到她。小琪，你知道吗？姐姐真正想看到的人，不管发生什么事，我最想看到的那个人，就是在我身边的你。姐姐真的好想看看你。
观世音菩萨，请您一定要保佑我弟弟小吉哦。小吉他是一个好孩子，他会乖乖听话，不调皮捣蛋，还请菩萨多多照顾他，麻烦您哦。啊，我靠得太近了，对不起。你真的决定要跟我一块去吗？师父，你不要再问了，我已经说过好几次，我要去，我要去。你这孩子，我说过100万次了。哎，好了，我知道了，小麻烦喜欢去，来，这顶帽子就送给你，好好戴着啊。谢谢你，好温暖哦。小兰，你的丝带呢？我想要给你一个惊喜哦。是什么？送给你。你的丝带。这条丝带是我最珍贵的东西哦。我知道，我会很快回来。微风，这是我给你的礼物，从今天起微风会陪着你散步。微风，你要乖乖听小兰的话哦，不可以惹麻烦。哎呦，你可真会说笑哎，小杰。说笑？为什么？算了，说什么笑啊？不告诉你。那是什么意思？告诉我嘛！告诉我嘛！快下来，我要摔跤了啦，小吉！什么意思嘛？哎呀，不行了！告诉我！不要不要！小兰，师父一路小心哦。你不要太担心小吉了，我们很快就可以见面了。知道你。那再见了，小兰。等等，师父。怎么了，小兰？什么事啊？这个，给你。我知道我做的不太好。上次小吉弄坏了你的念珠，我真的很抱歉。啊，我的天哪，你是怎么做的？真的非常谢谢你，小兰。放我下来，我们要走了。好了，祝你一路顺风。小兰。我会很快回来的。再见，小兰。哎呦，好冷啊。小兰，我们赶快进去吧，外头好冷啊。还不行，我弟弟小吉他还得向我挥手。不可以哭。快要到了，再过几个山丘就到了。我们已经走了好多路了耶。我知道，我知道。怎么，小吉，你累了是不是？我要滚下去。小吉，小吉，不要！对了，小吉，你对什么有兴趣？你想要学什么呢？学写字好不好？不要，好无聊哦。那你要学什么？我要学闭着眼睛看事情，那样我就可以教小兰了，这样她就可以看到天空、小鸟，还有树，另外还可以看到满山满地的白雪。好贴心的孩子。好冷哦。何方我下来。师父，那只鸟叫什么名字？那是画眉鸟。画眉鸟啊，小兰，那是画眉鸟，真有意思，对不对？但是它唱的歌好悲伤哦。
小兰，这些花居然在冬天开花，哎，好软，好像小鸡的毛哦。佛一定给了花温暖。这孩子真可爱。不要跑嘛、嗯、走了一天了，你一定累了吧，乖，好好睡。哦，我还要去祈佛，你可以自己睡吧。嗯，来，被窝都暖和喽，可以让你暖到早上呢。很暖和吧。别熄蜡烛、嗯、我会怕。好，乖乖睡吧。起来了，那么早，我想昨天你一定累坏了吧，去洗洗脸，待会吃饭喽。嗯，小吉，洗脸喽。师傅，好了。好了？奇怪，我没有听到水声啊。你看。眼屎哎！哦，那这个口水印呢？算了，进屋去吧，吃饭了。你会给我很多米饭吧？会会会，好，进屋去吧。好，去抓兔子。明天一定要抓到一只。你呀、啊，一定会被我抓到。
起嘛，我只是想玩玩而已啊。小兰，白云都散了，兔子、松鼠也不跟我玩，我觉得好无聊哦。我看趁雪势不大的时候赶快动身吧。嗯，有人还没有做完雕刻，我想一定是小吉。嗯，原来在房里头。小吉，小吉，小吉，要不要？小吉，你在屋子里面坐着干什么啊？修行。修行？好了，来跟师父玩好不好？很好玩哦，小吉。好吧，那我也去修行好了。师父，不要。这是雪上滑板舞道哦。师傅，你好帅哦。师傅，我们明天再去。好好好，但是你明天得自己一个人待在这里哦。为什么？师父得在下大雪以前去一趟市集啊。为什么？师父要去市集办一点事情。不要，我一个人会怕。傻孩子，怕什么？这里有菩萨会看顾你的。那你会赶回来吗？会，当然会喽。小吉，要是你害怕的话呢，就请观世音菩萨保佑你好了，知道吗？那菩萨他会来陪我吗？傻孩子，当然会喽，你只要用心请求就可以了。你是说只要我用心请求，妈妈也会来陪我？不是妈妈，是菩萨，是观世音菩萨。我不管。
你要早一点回来哦。这房子以前是罹患麻风病的和尚住的。这房间好可怕哦，门上都是灰尘。你在这里等我，我马上就出来了，知道吗？小吉，别进那个房间，知道吗？小吉，我刚刚把你吓一跳，对吧？你是观世音菩萨，对吗？我一下就认出来了。这花叫什么名字？哇，像我姐姐一样漂亮哎！我是不是说大话了？好吧，再见。我明天可以再来，对吗？你是不是说可以？好，我明天再来。我会把门修好，你不要担心。可能不行。再见了，菩萨。来看看啊，很新鲜的鱼。哎，老板，来这边玩个汤啊。太新鲜了，不错呀。天气好了啊，我们休息啊。来来来，大侠，好久不见了。我到我家去坐坐吧。我先走了啊。就快要下大风雪了，您得要快一点吧。看看啊，一个人在哪儿？小吉，我很快就会到了，再等我一下啊。师父还没回来，现在这里很干净了，对吧？我把这里弄暖和了。今天的雪下得好大哦，或许是因为这样，师父才还没回来。我昨天晚上一个人睡，怕不怕？
有一点了，但是我没有哭哦。你一个人待在这里吗？你放心，我会常常来看你。等一下，很暖和，对不对？我跟师父是来这里修行的。什么样的修行啊？可以闭着眼睛看事情的修行。我以后要叫姐姐的，因为我们快要去找妈妈了，而我不知道妈妈的样子，但是小兰知道，她晚上睡觉的时候有梦到妈妈哦。小兰不能在醒的时候认出妈妈，就算见到了，她也认不出来。这就是我为什么要来这里休息。妈妈，我可以叫你妈妈吗？我去看看师父回来没有，我明天会再来。妈妈。小鸡，师傅，师傅，小鸡，我来了，小鸡。哎呀，都第二天了，他还是这个样子。睡得好吗？今天的雪也好大哦，整个世界都是白色的，而师父他到现在都还没回来，我想他一定在生我的气。好几天都过去了，他还不回来，一定是我惹了很多麻烦，他不回来了，他不回来了。我很抱歉，师父。小兰，我全心全意的在教妈妈，但是她还是没来，我想她一定也在生我的气。小兰，怎么样才能让妈妈听到？小兰，我们什么时候去找妈妈？等春天来的时候就可以走了。小鸡，终于到春天了。
师父，为什么鸟叫的声音这么悲伤？哦，那是画眉鸟。小兰，这是画眉鸟，很有意思吧？但是它的歌声好悲伤哦。师父，嗯，我们快到了吧？我感觉到小吉了。是啊，快要到了。嗯，来，我来背你吧。观世音菩萨，小吉的声音，那是我弟弟小吉的声音。小吉，小吉，小兰，你在这里等我。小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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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在哪里啊？小吉。小兰，小兰，妈妈在这里。我饿的时候，她给我东西吃，还陪我玩。小兰，我看到妈妈了。小兰。这个孩子是上天赐予的，他用最真诚的心呼唤我，以最纯净的心灵寻觅我。这孩子的无邪将会照亮大地。小吉，你睡着了吗？嗯，我在做梦吗？嗯，我跟你在一起吗？嗯，你跟我在一起。那我们一起来梦妈妈，嗯？好，你乖乖的睡哦，小吉。嗯。